中国人是指多数中国人，还是指少数中国人？我知道的是，少数中国人喜欢歌颂大多数中国人的苦难，并认为这是大多数中国人应得的。有钱阶级喜欢把这种苦难歌颂为福报，有权阶级喜欢把这种苦难歌颂为多难兴邦，有产阶级喜欢把福报留给无钱阶级，然后把财报和挥金如土留给自己。有权阶级喜欢把安贫乐道留给无权阶级，然后把声色犬马酒池肉林留给自己。谢谢有产阶级的福报，我们不想要福报。谢谢有权阶级的多难兴邦，我们不想要多难兴邦。我们无权阶级、无产阶级的愿望非常朴素，有劳有得，不必像牛马，而是有个人样。我们不喜欢吃糠喝稀，我们的味蕾和他们一样，受得住山珍海味。我们的胃和他们一样，放得下龙肝凤肉。我们的肌肉和他们一样，太劳累就会疲惫。我们的手指和他们一样，如果被机器切到，就会断。我们的腿脚和他们一样，如果送外卖翻车也会骨折。我们的神经和他们一样，痛了就能察觉到，太痛就会受不了，再继续痛或许我们就会昏睡过去。我们的头皮毛囊和他们一样，如果太多熬夜拼命加班，我们的头发就会变白，然后头发就会不断往下掉，最后变成难看的秃子。面苦难我们坚强，不是因为我们生来就该面对苦难，而是我们知道有钱的财主老爷们和有权的绅士老爷们，他们是不会同情我们的，我们只能靠自己。我们不能总是指望再从天上掉一个大公无私的教员来，我们要做自己的教员，然后和其他同样做自己教员的人联合起来。补充，电影《刘三姐》里有一个桥段，刘三姐的哥哥无奈地感叹，我们穷人的命可真苦啊。刘三姐随即回应，不是命哪，没人生来该受苦。